手机上游戏或多或少会因为触控萤幕的关系啊，所以把所有的操作简单化。但是这个原则可能就无法用在洛克人 S 身上哦，所以呢，他只要一个不小心，真的就会死亡喽。所以可以破台的玩家，我真的觉得你们真的超厉害的哦。Capcom 公司经典的动作游戏《洛克人》系列，自1987年12月17日发售后，至今也推出多到数不清的本传、外传作品，堪称是 Capcom 公司的摇钱树。而这个高难度且创意十足的游戏，也移植到手机上推出《洛克人 X》喽。不过，要精密操作的洛克人用触控萤幕来操作，难易度可是相当的高，看来将会相当考验玩家的技术喽。